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30天社交自如计划第11天。幽默不是一种天赋，而是一套可以拆解的逻辑算法。为什么别人一说话你就尬？为什么你总想插话，但最后还是被忽略？其实啊，幽默并不是什么神秘的东西，它是一种逻辑，更是一套可以学习、模仿、训练的思维方式。并且幽默的底层逻辑并不是什么高深的知识，而是一种很简单的思维方式。很多人会觉得幽默就是讲笑话，但是这种行为呢，往往是最容易冷场的社交方式。因为当你在讲笑话的时候，对方要么听不懂，要么听懂了不知道怎么接下去，最后就会陷入尴尬的局面。而真正会聊天的人，他从来不会去刻意的表现自己有多么幽默、多么搞笑，而是展现出一种游刃有余的智力感。所以，真正的幽默不应该只是为了搞笑而搞笑，而是要展现出一种游刃有余的智力感。举个例子啊，如果你在朋友面前说，哎呀，最近胖了很多，对方回答说，没有啊，还是这么好看，这显然不是一个高质量的回答，因为你的言外之意是不好看，他却用了另一种方式去强调好看。这样的回复不仅没有拉近你们的关系，还会让人产生一种刻意讨好的感觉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幽默到底是什么？是你去 KTV 都不点歌，就专门点那个麦克风坏了，那别人会说你是个幽默的人吗？到底怎么回才算是高情商的幽默呢？真正的幽默，不是让你变成一个谐星，而是一种更高级的智力感。所以，那些看起来很幽默的人，并不是他们天生脑子转得快，而是他们的大脑被刻意训练过。今天，我要拆解6个逻辑公式，把你的社交大脑从单线程升级为有序模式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幽默的最高境界是自嘲，最低境界是嘲笑别人。好，我们开始今天的教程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马上开始。哦，对了，我会把每一个公式的核心逻辑、应用场景、事例以及解释在说明完之后展示出来。第一个公式叫做预期违背，就是你对一件事情的期待跟它的实际结果完全相反。比如你跟朋友约好了一起去玩，但是路上堵车了，等到了地方以后，发现他居然先到在门口等着你。这时候你就可以跟他讲，没想到咱们2个约着出来玩，最后是你被我给等到了，这样对方肯定觉得你很有趣。核心逻辑，先建立一个正常的逻辑轨道 A， 在结尾突然转弯到一个完全意想不到的方向 B。应用场景，当别人问你一个常规问题时，示例，我这人其实挺自律的，我每天都坚持在床上躺够12小时，为了保持身材，我付出了巨大的努力，我成功说服了自己。胖点其实挺可爱的解释，幽默产生于逻辑断层，给出一个平凡的开头，给出一个荒诞的结尾。第二个公式叫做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。这个方法特别适合那些嘴笨的人，只要你能说出来，并且装作非常认真的样子，那么你的笑话就会变得非常好笑。比如说你看到一个人的鞋带开了，你可以很严肃的说，这双鞋真好看啊。对方一定会觉得很奇怪，然后你再接着往下说，哎呀，不过我发现它有点小问题，你看它竟然没有配根鞋带。核心逻辑，用极其严肃、专业、学术的口吻，去讨论一件微不足道或极其离谱的小事。应用场景，吐槽日常生活中的琐事。示例，关于外卖迟到的事件，根据我对动力学和城市热力图的深刻观察，这位外卖员可能正处于一种量子叠加态，他既在路口，又不在路口解释。这种强烈的反差感会产生一种高级的冷幽默。第三一个公式叫做3段式原则，就是把一个句子分成3个部分，前半句是一个否定句，后半句是一个肯定句，中间用转折词但连接起来。比如你刚吃完饭，朋友问你想不想吃点甜品，你可以回答他说，我不饿，但我好馋。核心逻辑，第一句正常，第二句递进，第三句彻底崩坏或反转。应用场景，列举事物或自我介绍时。示例，我对理想另一半的要求很简单，善良、聪明，最好能帮我把剩下的房贷还了。我周末的生活非常丰富，看书、健脑、发疯解释，前2个词负责铺垫节奏，第3个词负责打破节奏。好，先总结一下，这3个公式都是比较高级的幽默表达方式，大家一定要学会运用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聊一聊如何提高情商。如果你总是感觉自己情商不高，说话不得体，得罪人，那你就一定要看下面这段话。其实说话很简单，只要记住一句话，该说的就说，不该说的别说。什么意思呢？该说的指的是那些能够增进彼此感情的话，不该说的指的是那些容易让对方下不来台的话。所以想要提高情商，就不要害怕开口，多沟通才能消除误会，拉近关系。当然，在沟通过程中也要注意分寸感，不该说的话坚决不说，这样才能够避免不必要的麻烦。Nice。好，欢迎回来。
我们接着分享后3个的公式。第4个公式叫做自嘲的安全降级。如果你在社交中发现自己讲了个冷笑话，而对方没有反应，那么请不要继续解释或者试图让对方理解这个梗。你可以自嘲的跟对方说，不好意思，可能有点冷，然后转移话题，将注意力从自己身上拉走。这种自我贬低的方式可以让人产生一种失衡感，从而放松警惕，进而消除尴尬，缓和气氛。核心逻辑：主动揭露一个无伤大雅的弱点，降低他人的心理防御。应用场景：当你感到场面有些尴尬或自己太紧绷时，示例：别看我表面这么淡定，其实我的脚趾已经在袜子里抠出了一套3室一厅。我的社交能力大概也就维持在能跟手机的语音助手吵架的水平。注意，自嘲要选无损的弱点，不要真的否定自己的核心价值。第5个公式叫做过度夸张。如果你们在一起聊天时，你发现对方总是对你的话题不感兴趣，那你不妨尝试用夸张的手法来描述你的经历。比如当时我就离他俩3米远，但是我还是听进了他们说的话，又或者我当时就傻眼了，那可真是人算不如天算呀。这种方式可以让对方觉得你在编故事，从而不再追问细节，这样就可以避免陷入尬聊的局面。核心逻辑：将一个细微的感受放大到1000倍，创造出荒诞的视觉感。应用场景：描述压力、天气或等待的感觉。示例：今天这个风大到什么程度？我刚才在路口张了一下嘴，直接省了一顿午饭，饱得不行。这个需求如果再改一遍，我的白头发可能就要长得比我的代码还快了。第6个公式叫做回声效应。当你想让别人接受你的观点时，一定要注意方式方法。你可以先肯定别人的说法，然后再提出自己的想法。比如说，你说的很对，不过我觉得呢，在这一点上还有待商榷，又或者说，你的看法很有道理，但是我的观点稍微有一点不同。这种先赞同后反驳的方法就是回声效应，它可以帮助我们顺利表达自己的观点，还能避免冲突的发生。核心逻辑：借用10分钟前聊过的一个梗，在此时此刻再次提起。应用场景：对话快结束或进入新话题时。示例：如果之前大家聊到某人很爱喝奶茶，在结束时可以说，行，那我们就聊到这。我也要去寻找我的奶茶灵魂了解式。这是最高级的幽默，因为它建立了一种圈内人的默契感。好的，今天的内容我们就分享完了这6个让你瞬间有趣的思维公式，每一项都能让你的社交如虎添翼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评论区请艾特你那些社交能力比较弱的朋友过来听课。下课之前呢，请你完成今天的幽默练习。幽默从来都不是为了取悦别人，而是为了解构压力。今天的作业就是在接下来的对话当中，尝试使用一次3段式原则，也就是先肯定对方再说自己的观点，最后再回到对对方有利的角度。记住哦，哪怕没笑场也不要紧，我们的目标只是打破常规思维。那幽默到底有什么魔力？为什么它总能让人瞬间放下戒备？心理学家认为，幽默能够激活人的大脑奖赏系统，让人心情愉悦。换句话说，当你开一个玩笑或者讲一个笑话的时候，你就是在给人发糖吃，而被逗乐的人会因此对你产生好感，并且更加愿意跟你交流下去。所以，幽默是一种非常高效的社交手段。但是，幽默不是表演，也不是炫耀，更不是贬低自己去抬高别人。幽默的本质是你拥有强大的内心，自信的展示真实的自我。而且幽默还是一门艺术，需要一定的技巧来加持。比如，幽默的开场白能够让谈话轻松愉快，幽默的批评方式能够让他人更容易接受，幽默的道歉能够让彼此的关系更加亲密，幽默能让你和弦，但如何拒绝别人却能让你自由。下一期视频，我们将学习高情商拒绝术，如何说不而不伤感情。请给这个视频点赞，我们下一期见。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点亮小铃铛。本频道主要分享人际交往、亲子关系、恋爱关系之间的处理方法，并且每周1、3、5都会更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